命运偏爱年轻的赌徒。亚历山大原本深入叙利亚，大流士却绕道截其后路，可他选错了战场。伊苏斯不是波斯人熟悉的无垠沙漠，而是山海夹峙的峡道。这一错让100万人力的帝国战车动弹不得。马其顿人不靠人数，他们靠秩序。方阵如墙，骑兵如风。亚历山大循阵而过，如影随形于每个士兵的信念。如果神要选一人领导我们，那就是他。胜利不只是纪元，更是信仰的凝结。大流士3世登上战车，披挂金甲，身后是王后西西干比斯，还有母亲与公主。整个帝国的命脉压在这一战上。他不怕死，但怕失去身后的世界。双方开始交战，短兵相接，金属的碰撞如雷鸣，血与尘土交织。然后那个决定性的一击出现了。亚历山大看准中军的劣势，直扑战车。这一击不仅为胜利，更为羞辱。大流士惊慌转身，战车转向。那一刻，波斯军心尽碎，100年帝国在尘土中崩折。王后跪倒在亚历山大面前，误认赫费斯提翁为王。亚历山大轻声道：“你没错，他也是我。”他赦免王后，礼待王室。胜利让他有权毁灭，也让他有资格饶恕。这是征服者的新面孔。他温和、体恤，却让人不敢忘记他的力量。他第一次被称作波斯大王，不是出自敌人，而是出自自己的军队。可他沉默，因为他知道大流士还活着，而真正的帝王之名不是靠一次胜利，而是靠吞噬整个世界。波光下，他的影子越来越长，仿佛跨越山海，将东西方一并吞没。新的世界秩序从这影子里悄然诞生。